原标题，他们是最可爱的人，零下四十度为何冲锋不死。美国专家给出答案，在上世纪五十年代初期，我国志愿军曾经与以美军为首的联合国军展开过一场长达三年的大规模战争。在这场战争的第二次战役长津湖战役当中，美国海军陆战一师和我国志愿军的第二十军、二十六军以及二十七军部队在长津湖展开对战。当时整片长津湖地区的温度低至零下四十度，双方冻死冻伤人数超过三万人。当时因为兵力上的劣势，美军虽然被我军所包围，但凭借着强大的意志力以及联合国军在空中力量上的压制，美军并没有投降，反而抓住机会奋起突围，最终成功突破我军的封锁线，甚至发动反击。因为这是一场以少胜多的战役，美国因此一直将这场战役当作是美军军事史上的光辉和荣耀。但他们后来才了解到，相比装备先进的美军，我军当时在零下四十度仅仅穿着单薄的棉衣，手握简陋的武器装备，完全是凭借着自身的坚韧和毅力在与联合国军对战。甚至有资料描述，我军士兵在战场上身中数弹，可不仅没有倒下，依旧冲锋陷阵。长津湖地区海拔高至数千米，不仅林木茂密，道路狭小，人烟稀少，而且夜间最低温度经常保持在四十度以下。当时两国军队交战时，也正好遇上了五十年不遇的严冬季节。我国当时十多万志愿军将六万美军包围在长津湖，断绝了其后方的物资增援，并不断缩小包围圈。被困的美军士兵由于物资的缺乏，不仅遭受严寒饥饿，内心也充满绝望。展开全文，但当时正处于在圣诞节前夕，不少美军士兵认为这是他们过的最后一个圣诞节，因此也抱着与我军决一死战的信念，始终保持着坚定的毅力紧盯我军的动态。最终因为两军在军事装备的差距，以及美军逐渐得到了来自空中的后备增援，我军未能成功阻止美军的突围。因为这场战役是美国建国两百多年以来首次以少胜多的战役，最终能成功突围，让美国人为这些士兵感到骄傲。因此美国还为他们建造了多个群雕，以展示美国士兵英勇战斗的精神。可当时的美军至少在军事装备上取得领先优势，而我军大部分士兵在长津湖战区仅仅只是穿着华东温带的冬季服装，吃的也都是干硬的炒面，甚至因为缺乏水源，士兵们都是从地上抓一团雪塞在嘴里，就连打仗用的武器装备都远远落后于美军。虽然在兵力上占据着优势，但我军基本上是以命相拼，志愿军为了防止美军突围，长时间埋藏在雪地中监视他们的动态，不少人因此被冻死，甚至成了冰雕。在最终双方火拼时，美军使用着 M1 卡宾枪向我军射击，但不少志愿军即使身中数弹，依旧没有倒下，继续冲锋。美国军事专家在战争结束后专门研究了这一问题，发现我军打不死，一方面是因为坚定的意志力不断驱使他们前进冲锋，另一方面也是因为美军所使用的 M1 卡宾枪无法给我军造成致命伤。虽然 M1 卡宾枪是二战期间的广受使用的半自动步枪，设计简单，操作方便，即使是不具备射击技术的士兵也能很快上手使用，但这款枪只是一款自卫型的轻武器，火力和射程不能和实战用的冲锋枪相比，并不适用于在战场上和敌军火拼。而且当时我军身穿棉衣，加上天气严寒，身上已经结上了一层厚厚的寒冰盔甲，这也进一步抵御了子弹射击时
对我军士兵造成的冲击和伤害。此外，因为身体被冻僵，不少志愿军身体早已失去对疼痛的知觉，虽然身中数弹，但在未因为失血过多而倒下的情况下，仍旧英勇地冲在前线战斗。这也是为什么美军士兵明明朝着我军开了数枪，也依旧没能将这群坚强的志愿军击倒的原因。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